们先敬礼传承祖师，敬礼了明和尚，敬礼萨迦正空上师，敬礼十六世大宝法王卡玛巴，敬礼图登达尔吉上师，我们敬礼坛城三宝，敬礼今天同修的本尊多闻天王黄财神。师母丹增嘎措图登西地图登卡玛，各位上师、教授师、法师、讲师、助教、堂主，以及各位同门，还有网络上的同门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你好，大家好。新年好。新早感恩。新早感恩。I stand. I stand. 谢人的。谢人的。阿拉弥陀。阿拉弥陀。吉吉隆木笑。吉吉隆木笑。斯果因。斯果因。一起吧。一起吧。吉摩吉。吉摩吉。啾咪。啾咪。雅比。雅比。布林布林。布林。大家晚安。Good evening, huh? Good evening. 今天在吃晚餐的时候啊，我跟那个住持莲云上师讲，我要先在我房间里面这个等你们同修完了我再来，我要先睡觉。那莲云上师跟我讲，他说可以啊，但是我不好意思还是来点坐。然后我说我来一定会睡着的。我有没有睡着？有。有啊。这一次你们真的很老实耶。奇怪啊，每一次这个 Saturday night 上法座一定会睡觉的，他每一次在那个 Sunday 啊 Sunday afternoon 的 3 o'clock 我都不会睡觉，这个椅子有问题。这椅子有问题。这好像有睡神在这里。啊，睡神在这里。坐上去就一定要睡着的。这没办法啊，这个多闻天王黄财神他也没办法叫我不要睡。好，我们先讲笑话吧。
老师问小明，你长大想做什么？小明讲，我长大一定要当大官，起码弄他个几亿，买房子，这个买车子，然后呢，跟小三去环游世界。这个时候啊，老师装作没听见，若无其事地问下一位同学：“婷婷，你长大要做什么？”婷婷讲：“我长大以后要做小明的小三。”小明真的可以当大官，他很聪明的。啊，我记得我在台湾的时候啊，有一种矿泉水，就叫做多喝水，是吧？啊，台湾有一种矿泉水叫多喝水。天天多喝水，你以为皮肤会很美，但在现实中一直想尿尿，多喝水。我也是很会喝水，这个隔壁的阿伯啊，骑车撞到电线杆受了伤，一直对警察讲，好在撞的是第一支电线杆，如果是第二只就死了。警察觉得很奇怪，就问：撞到第一只跟第二只不都是会受伤，有何不一样？阿伯讲：不一样啊，因为第一只上面写的是阿弥陀佛，第二只上面写的是天国近了。现在电线杆可以这样子写吗？好像不行哦。啊，现在我们进入这个主题：马来西亚莲花会晤问的。啊，师尊你好 ，Om Ahom， 佛安，弟子莲花会晤，想请示师尊几个问题。一，请问佛陀莲花和师尊金鸡独立这两个动作本身是否有特殊的意义？师尊跟佛陀的一言一行都是开悟者的行为，甚至平凡的日常活动，如吃饭和走路，也都具有非凡的意义。为什么要特别提及佛陀莲花和金鸡独立这两个动作呢？为什么要特别？那个佛陀是这样子，释迦牟尼佛
这个莲花，那么大茄叶微笑，这是这个释迦牟尼佛做的动作。他没说什么，只是莲花，那大茄叶，所有的人都不知道是什么意思，只有大茄叶他知道是什么意思。这个事情呢是释迦牟尼佛做的，这个你要去问释迦牟尼佛啊，佛陀莲花，因为不是我莲花嘛，是释迦牟尼佛莲花，那你就去问释迦牟尼佛，因为不是我做的。至于我为什么要金鸡独立，这什么意思呢？为什么要金鸡独立这个动作呢？啊，金鸡独立是我写在书上，我讲出来了，那应该由我来回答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打太极拳啊，打太极拳的时候啊，有所谓很多的招式。那么所谓大鹏展翅啊，大鹏展翅就是一只手这样子，一只手这样子，大鹏展翅啊，大鹏展翅是这样子的，这个是大鹏展翅。那么也有玉女穿梭，玉女穿梭就这样子，这样子就是玉女穿梭啊，这样那是玉女穿梭。那么银手，所谓银手就是这样的啊，银手打太极拳的这个叫做银手，像云一样的，这个叫做银手。金鸡独立就是一只脚起来，一只脚下去，一只脚起来，一只，这个是金鸡独立，这是太极拳的招式。那我金鸡独立为什么要做金鸡独立这两个动作呢？因为我每一个礼拜天啊，礼拜天在做才艺表演的时候，我只会两招啊，有时候我就打棍，打完棍就轮打太极，而有时候偶然实在表演太多次了，我就打鼓，我就打鼓啊，我也有时候也打鼓，就打鼓、打太极、打棍，就是三样啊，轮来轮去就是这样子。那因为你打太极的时候有金鸡独立，所以释迦牟尼佛莲花，那么我用金鸡独立，这都是有原因的。你看我金鸡独立像什么？因为我属鸡呀，我属鸡呀，我喜欢金鸡独立呀。说为什么要做金鸡独立这个动作呢？因为我属鸡，所以我就金鸡独立。这也不是什么非凡的意义啊！我告诉你，平凡就是非凡，越是平凡，越是非凡。他金鸡独立表现的什么？就是唯我独尊啊。释迦牟尼佛不是讲吗？唯我独尊啊，唯佛法独尊，就是表现这个就是佛法。就主要的为什么要做这两个动作？
佛陀拈花也是佛法，卢师尊金鸡独立也是佛法。这金鸡独立就象征佛法，佛陀拈花也是佛法。这禅宗啊，这个第一代主就是大觉耶，第二代主就是阿难，禅宗的第一代主就是大觉耶。那么达摩祖师呢，是第二十八代主，禅宗二十八代，第二十八代主。这个动作代表佛法。就叫做禅，那么禅是不可说，它代表不可说的佛法，就是回答马来西亚莲花会晤的。那么第二个，请问我们修习金刚心菩萨法、上师相应法、本尊法，称为修外法，何为外？是外境吗？又修习宝瓶器、着火定，称为修内法，为何外？为何内？是身体吗？弟子感到有些困惑，因为师父外法修习的是心，而内法修习的是身体。根据这个逻辑，身体应该属于外在，心应该偏向内在。你要这样子讲也可以，我这样子讲也可以，对不对？管它什么内啊什么外啊，都是一个名词而已的啦。你说你说身体是属于外，那么在修法是用心来修，那是内。你讲的对，你讲的是对的。那我们习惯讲这个金刚心菩萨法、上师相应法、本尊法是外法，至于这个宝瓶器、着火定是属于内法，这是我们的习惯。而你要反过来讲也可以，所以不管你内啊、外啊，或者中间啊，随便你讲。这是回答马来西亚莲花会晤的啊，你有智慧，那只是一个名词啦，管它什么内外，对不对？那只是一个次第啊，次第就是一个顺序，先修这个，最后修那个，是一个次第啊。所谓先修升起次第，再修圆满次第，这也就是一个次第嘛。啊，你认为这个内外应该颠倒，那是你的想法，你讲的也是对的。不过管它什么内什么外，都是一样的，那只是一个名词。第三个问题，请问师尊，在弟子的禅定或梦中显现的幻身，是属于法身、报身还是应身呢？另外，如何区别报身和应身呢？因为这两者都是色身，是否一个是细身，一个是粗身呢？我告诉你啊，有人问这个问题，问以前
西康的罗那上师，什么是法身，什么是报身，什么是应身。罗那上师怎么回答呢？他说所谓法身就是脱光光，什么都没穿，就是法身。什么是报身呢？报身就是穿一半啊，穿一半呢，你要穿上面的也可以，穿下面的也可以，就穿一半。那什么是应身呢？就是全部都穿。他回答是这样子，我不骗你哦，真的，这西康的罗那上师是这样子讲的。其实他也是有意义的。所谓的这个法身是没有形象的，无形无相的，根本就是没有形象的，就是法身呐、啊，非常庄严的，就是报身呐、啊。什么叫应身呢？所谓应身呐、啊，就是说它显现在娑婆世界，活菩萨倒装到这个世界来，它显现的这个就是应身佛。你知道西方极乐世界吗？法身在哪里？在长极光土。法身在长极光土，那是很高的法身，最高，他已经成佛了，长极光土。什么是报身呢？在十报庄严土，方便有余土，报身佛都在那里。什么是应身呢？应身就在凡圣同居土，凡夫跟圣贤，圣贤就是应身佛，大家都住在一起的地方，也有凡夫，也有圣贤，大家在一起，那个就是应身佛。圣贤就是应身佛啦，啊，那个一般的凡夫这样子，大概就可以了解了。法身佛在长极光土，报身佛在十报庄严土，那应身佛呢？他是在凡圣同居土，凡夫跟圣贤在一起的地方，这个佛叫做应身佛。所以释迦牟尼佛在娑婆世界的时候啊，那个时候是他是应身佛。他成就了虚空呢的这只法身佛，可以这样子讲了。那什么是法身，什么是报身，什么是应身？师尊在弟子的禅定或梦中显现的幻身是属于法身、报身还是应身呢？应该属于分身，应该属于分身。那么分身大部分就是没有形象的，就是法身。报身跟应身是什么分别呢？应身就是可以讲它显现跟我们在一起的这个身啊，就是属于应身。那报身呢，它出现在你梦中很庄严的那个是属于，也就是报身。如果是看不见的那个就是法身啊，没有形象，对，是属于法身。他说是佛是一个细身，一个是粗身。我告诉你，
应声佛大部分都是出声，那报声跟那个法声都属于细声，那个细声跟最细声只能够这样子讲，粗跟细，粗呢就是应声佛，就是有肉体的，就是应声佛。那报声佛呢，就是显现出来有着装的、庄严的，属于报声佛。那么最细声就是没有形象的。年纪越来越大，记性就越来越差。这个医生就问了，你得到什么病呢？这个病人讲，我得到了间接性的失忆症。啊，间接性的失忆症，医生就问了，有什么具体的症状呢？这病人回答，一看到漂亮的姑娘，就忘了自己已经结婚了。医生讲，你给我滚，这个病我自己都没有医好。这个病你不用问我，我自己也没有医好。有一天你发达了，一定要有一个好的身体才能够享受人生。有一天你落魄了，还得有一个好身体才能够东山再起。健康不是第一，而是唯一。这也贵，那也贵，照照镜子，其实你自己最贵。当你倒在病床上的时候，多少钱才能够把你扶起来？所以，储存健康是最明智的选择。人生只有单程，没有往返，没有再走回去的，只有一直往前走的。让自己健康是美德，让家人健康是一种责任。人生的下半场，拼的就是健康。这个 long life 是没有用的，要 healthy 才是最重要的，健康才是最重要的。 long life and healthy 有长寿有健康，那就真的是很好。所以我们每一个人真的是要注意自己的健康啊！以前不懂事，小时候啊，年轻的时候不懂事，把自己的身体糟蹋了。等到你到最后呢，你下半场是身体来糟蹋你，这个时候就麻烦了。我们年轻的时候啊，有些人不懂事，把身体糟蹋了，熬夜啊，这个烟酒啊，这香烟啊、酒啊都不忌，熬夜，
另外呢，还有这个把自己身体全部都糟蹋了。那等到你知道的时候，也是吃东西也是啊，也是乱吃的，所以身体都等到你年纪大了，身体已经就没办法了。如果还年轻的话，你还年轻的话，真的要注意自己的身体，像烟啊、酒啊，还有他那个毒啊，都不能碰。另外，也不要熬夜，生活正常一点，不要把你的身体耗掉，这是很重要。有时候到了你这年纪到的时候，变成你的身体来糟蹋你。这个是结婚呢，是为了变得幸福，离婚也是，不结婚也是，都是要变得幸福，离婚也是要追求幸福，不结婚呢，也是要追求幸福，结婚也是为了追求幸福。其实结不结婚都会后悔，结不结婚都会后悔。这个巷子里的猫很自由，却没有归宿；围墙里的狗有归宿，但是终身多得低头。人生呢，这一道题是一个选择题，怎么选都会有遗憾，怎么选都有遗憾。那个你选择结婚，选择离婚，选择不结婚，都会有遗憾。将来啊，我会选择不结婚。以后要刻骨铭心呢，要写着不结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将来如果再来娑婆世界，我要当和尚。还是在弘扬佛法，是为了弘扬佛法才不结婚的，才不结婚的。我如果不弘扬佛法，我是选择结婚的。对呀，今天我这个扣子，第一个扣子掉了。第一个扣子掉了，那掉的时候啊，我是会懂得针线把它缝起来，我自己就会缝。那师母，我拿衣服过去的时候，师母说你扣子掉了，我来，师母要缝，我说我自己缝。师母说他一定要帮我缝，结果他就拿着针，他拿着针，针都会发抖，又拿着线，那线要插针孔呢，
很难插得准呢，但是他就是把自己夹得很紧，很准很准。他到最后没有眼镜，他就去啊叫谁拿眼镜给他。那时候他就拿了这个眼镜，就戴上眼镜，真的插得很准。他有他的方法，他以前是做裁缝，师母年轻的时候他做洋裁啊，做洋裁，这个他就是在那边缝。其实我自己来弄的话大概几分钟之内可以弄好啊，为了这个扣子差不多他弄了半个小时，我五分钟我可以做好的，他帮我做，而且不让我做，他一定要缝，就半个小时，这是很感人的一件事情，因为他手脚都不灵活，但是他一定要帮我做。我脚有那个有一个破皮肤破了，他今天呢拿着剪刀就帮我做那个 OK 棒啊。 OK 棒有一种透空气的，先这个皮肤破的地方先涂薄薄的药上去，然后拿一个像有一点像棉絮这种东西先弄的，然后再贴那个 OK 棒。 OK 棒是这样子，把那个粘起来啊，就先贴上那个棉絮，然后再拿一个那个胶布啊，我看他拿着剪刀这样子抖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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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掐，我好像要插到他自己的手，他还是做啊。师母是很辛苦，但是他你看我穿个线我自己穿，他就不肯让我穿，他一定要穿。那第一个扣子掉了，他是他帮我啊，这个给他缝好。我其实我会缝，但是他一定要做。像那个贴那个胶片，也是他用剪刀剪了，然后帮我贴上去。年琪在旁边看，哦，我看他拿着剪刀在剪那个胶片的时候，我很害怕他拿剪刀或者拿刀子，因为他刀子会晃来晃去，拿剪刀也会晃来晃去。实在是很怕，但是他一定要做。他到了现在哦，他还是帮我做很多的事情。所以，真的，结婚也有好处了。结婚也有好处，很多事情他都是他来做，像报税，他记忆力也不是很好。已经记忆力丧失了很多，这样子。不过认真的说，认真讲起来，我这一辈子对世事啊，这个就是对世间的一切事情我都不会，我只会我就懂得佛法，人情世故我都不会，一切人情世故都是他在做，所以他帮忙也是很多的。如果我没有说下辈子啊要赶快出家，才能够自由的弘法。
那如果不弘法，那还是选择结婚；要弘法，就是要出家不结婚。啊，快十点了！天哪，还没有讲经呢。我们讲了《维摩诘经》了啊，以离身心相，岂必离亚波罗蜜？其实必离亚波罗蜜就是精进波罗蜜啊，就是精进波罗蜜。以离身心相，为什么要这样子做？就是说要精进，不能够懈怠，不能够懈怠，不能偷懒，不可以偷懒，就解除你的懒惰。你用精进波罗蜜，就是我们在修法修行当中都是精进的。六波罗蜜当中啊，六种波罗蜜当中啊，都应该含有精进。精进是最重要的。今天我写书，我如果偷懒一天，有一天偷懒，我这个书就不会完成，因为一天偷懒就会好几天都跟着学偷懒。像我修法，我如果有一天不修法，我就会连续好几天都会不修法，你就会学成懒惰了，就不是精进。所以一定是让身心离身心相，离开懒惰，离开懒惰，你就要学这个精进波罗蜜。以菩提相起禅波罗蜜，禅就是禅波罗蜜，就是禅定，禅定波罗蜜。菩提相，什么是菩提相呢？所谓菩提相，就是一心，一心把散乱的心收为一个心，就是禅定波罗蜜。禅定波罗蜜，这个时候啊，你才能够直心呐、啊，直心就是这个意思啊，直心呐、啊。啊，直心是道场。什么是直心？你没有妄念，没有妄想，没有妄念，一心去追求佛法，就是禅定波罗蜜。你要成就，就不能够有这些妄念在旁边。你要把所有的心收起来，变成禅，变成一个定。定就是把妄变成真，妄变成真就是直心，就是直心。这一点禅定是很重要的。为什么我们要学习禅定？就是要把这些所有不好的思想，所有不好的妄念，所有不好的东西，通通都去除掉，就是直心，这样子才能够成就。以一切知起般若波罗蜜，就是智慧了。这活的如来的智慧，
我们如来的智慧有几种，就是一切智，也就是包含了根本智跟分别智。根本智是属于如来的智慧，分别智是属于你应用的智慧，度化众生的智慧，在人间入世法的智慧是属于分别智。出世法的智慧就是根本智，两个合起来就是一切智，就是波叶波罗蜜，就是智慧的六波罗蜜当中的。你要在娑婆世界度众生，要有分别智。当你回归到如来的智慧，那是根本智，那是根本智。哦，这是属于，所以我们在娑婆世界，就是一切种智，就是有根本智，出世的根本智，跟入世的分别智。要懂得这些智慧，你能够应用的话，就是一切种智，这就是智慧波罗蜜啊，就是六波罗蜜当中最重要的，教化众生而起一空。空就是根本智啊，这个空就是根本智，就是第一义空。第一义空，你教化众生呢，这个维摩诘讲啊，你要去教化众生啊，要起一空，这是属于第一义空。第一义空不是王空，是第一义空，包含了根本智跟这个分别智在里面的，这是教化众生的啊。不舍有为法而起于无相，这是解脱啊，无相解脱，无相解脱。不舍有为法而起于无相，你为什么不舍有为法呢？你是无为而为，无为而为，为就是有为法，但是你做的这个事情是无为，不为什么而做，这个就是无相。不舍有为法而起无相，无为而为，就是属于无相解脱。你不是为了什么做的，这里在讲到所，这里所讲的三种，就是三解脱，三种解脱，一个是第一空解脱，一个就是无相解脱，一个是无作解脱。无作解脱，你不为什么而做，但是你做，就叫无为而为。所以我们常常提到什么叫无为而为，你去做了，但是不为什么而做，像法布施来讲，施在这里说法，我不为做什么说法的，但是我就是说法，这样子你们可以了解吗？不为什么，啊，我不是为了说哦，说法开始的时候啊，人家拿一个庙里面给我一个红包，我就为了这个红包来说法，不是，我不是为了这个。
以前我坐在这里说一场法，人家给我这个刚开始的时候年资吧，年资做会计的时候，那时候是200块是吧？200块啊，那红包里面是200块，现在这个通货膨胀了，所以就多一点，多一点也等于过期的200块。那这个他们是讲好的，这个在踩雷也是那个数目，在这个也不会增加也不会减少，但是师尊不是为了这个而说法，这就是无为而为。这个就是无为而为，就是这样子。就是无作，无作无相，无相无作，无相解脱跟无作解脱，这都是这样子的，都有这个意思在里面。空解的这个第一空解脱，无相解脱，无作解脱，这三解脱的方法，这维摩诘讲的。护持正法起方便力，这是一种度众生的方便。度众生什么方便呢？以度众生起四摄法，要度众生有四摄法。我们知道四摄了，一个是布施，一个是爱语，一个是利他啊，做利他利他的。一个是同事，同事我视线跟大家在一起生活在一起，就是同事啊。同事在同事当中，我可以度化很多人，大家都是一样的同事。一个是爱语，就是不会用很凶恶的念孔去对待人，就是用柔软语，用劝解的方法，用柔势的去度化众生，不是用硬的逼你们，就是用硬逼的，这是爱语。另外布施，我现在做的就是法的布施啊，法的布施跟大家说法，就是法的布施。如果声音都 foundation，就是财施，用这个金钱上去布施众生的，就是财施。财施是短暂的，法施才是永远的，也不受时空的限制，都可以修法的。啊，度众生用四摄法去度众生，就是布施。也是一个方法。那么再来是爱语，用柔软的方式。再来同事跟大家在一起啊，再来是利他，有利益，自己也利益到他人，都是对大家有益处的。这样子，这四个方法就是属于四种摄照众生这个学习佛法的方法，度众生的方法，这是四摄法。以净示一切起除慢心啊，慢法除慢法，就是说你恭敬任何一个人，除掉自己的我慢，会除掉自己的我慢。尊敬任何一个人，后来会讲到这个维摩诘会讲到，为什么要除到慢我慢呢？因为人不能够太骄傲，
人不能太骄傲，你骄傲度不了众生的啦，骄傲是度不了众生的，一定要低下才能够度众生，不能够太骄傲。近视对任何事情对任何人都起恭敬心，这是最很重要的一件事情。以生命财起三奸法，生命财起三奸法，身体这个生命跟财物三奸法，三奸法。三奸法你们查到没有？是什么三奸？是生命财，生命财就是三奸法。对啊，这里面写了生命、身体、命跟财，这是三奸法嘛。以六念中起思念法，六念呢、啊？这个六念，我们知道这个佛教我们有六念，六念有念佛、念法、念身、另外最后是念天，连天也念，有念六念法。六念是哪六念？你们 记得吗？念佛、念法、念身，最后是念天。念身、念神、念界、念天。念佛、念法、念身、念神、念界、念天。你讲清楚一点，六念。你看看手机的嘛，哈。念佛、念法、念身、念思、念界、念天，这是六念，就是常常想念佛、想念法、想念身、想念布施、想念戒律、想念天，这是六念法。以六念中起思念法，就是叫你常常去想啊，这六种。以六合敬起执心，你要执心啊，就是要六合敬。什么叫做六合敬？这也是六种啊，六种。我告诉大家啊，第一个身体六合敬，我现在讲身体啊，六合敬是一个僧团里面最重要的一件事情。释迦牟尼佛的僧团就是用六合敬，释迦牟尼佛常常讲六合敬，你在僧团里面要六合敬，一个是身子相同。僧团里面，因为大家穿的都是法衣，就是穿法衣，这是相同。理光头，这是相同啊。这个是身体相同。理光头就是修行，穿法衣就是修行，这是第一种相同。六合敬啊。第二种，口相同，嘴巴相同，因为口啊多念佛，不要去讲无聊的话，在僧团里面不讲无聊的话，你就多念佛多念咒，不讲无聊的话，就是口相同啊，不起争执，我骂你啊，你骂我，这个就不是就不是六合敬，就是嘴巴常常念佛，
啊，这个大家口都是一样的，都是在念佛念咒，都是在修行，这个口相同，意念相同，意念相同。你穿这个喇嘛装是做什么？要修行，要成就啊，要成佛啊。像皈依啊，一般的世俗弟子皈依做什么？意念相同，都是将来要成就成佛，成为菩萨，这是意念相同的嘛，身口意都相同啊。这是三合境，再来第四种合境，戒相同。你比丘有比丘戒啊，比丘尼有比丘尼戒啊，戒都是一样的，戒律都是一样的，你的大家守戒就是戒相同啊。这个四种呢，身口意戒，再来第五种，谁知道第五种？利益的利，身口意利。戒。哦，好了，主要是见解相同，见解相同，见解啊，彼此之间见解，你的见解，我的见解，彼此是一样的啊，见解相同。像师尊说法也是一种见解，你们把这个见解拿来当成自己的见解，每一个人见解都是一样的，这个就是见解相同啊。再来呢，利，将来要成就就是利，利相同啊。像我们一起大家合力啊，把这个坛城布置得很庄严，这也是一种利，利相同。最后一个呢？六个了、哦、不知道已经六个了就是身口意戒见利啊，这六种全部都相同，也就是说虽然不同的人，但是这六种全部相同，也就是六合境。以六念中起思念法，以六合境起执心，这样子呢，你能够执心，六种都全部相同的话，你就是执心。啊，执心是道场啊。我们讲到这里好了。要不要讲个笑话？这些笑话啊，我花姐不是怎么好笑。
太太讲，太太对老公讲，老公，我最近肚子越来越大了，是不是怀孕了？老公回答，我知道孩子的爸爸是谁。老婆问谁啊？有三个，一个是麦当劳，一个是胡锡章，一个是肯塔基。被 AI 抢走的工作的人如何称呼？被 AI 啊抢走工作的人如何称呼？答案是悲哀。AI 跟悲哀。儿子跟老爸讲话，老爸讲说，想家了吗？在外面赚不到钱就回来帮忙吧。这个儿子讲了，爸，如果你年轻的时候啊多吃一点苦，可能我现在就是富二代。老爸讲，你现在吃苦，你的儿子就是富二代。这个儿子讲了，凭什么我吃苦呢？让那个兔崽子享福。老爸回答，我当年也是这样子想。好，我慢一点，你好。